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本节目由葵花味康宁独家冠名播出，修护胃黏膜，止痛更止痛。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打开抖音搜索爱情保卫战的官方直播间并添加关注。我们已经在每天晚上的8点到10点开通了直播，我们的情感导师会在线帮您答疑解惑，你们还有机会连麦他们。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莎娜老师，欢迎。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新唐米娜老师，欢迎。接下来的时间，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四位情感导师如何帮助我们的嘉宾朋友走出他们的情感困惑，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当初为了更好生活，我们背井离乡来到北京打拼，但现在每天都因为孩子送回老家争吵，现在还天天闹离婚，我还不是为了我们更好的生活吗？他怎么就不能理解我呢？10年的时间，我错过了太多和孩子相处的时光，如今孩子和我不亲，我只是想好好履行一个母亲的职责，可是他却总是一副认为我很矫情的样子，这一切难道是我错了吗？有请这对夫妻，有请。赵先生43岁，来自黑龙江，待业。陈女士41岁，来自辽宁，财务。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有13年了。对。孩子12岁了。对。今天为什么来呢？也是因为孩子。怎么了？因为孩子被他送回老家了，一直不在我的身边。我一直想把孩子接过来，但是他一直不同意。您指的一直是指从孩子出生到现在，还是某一个阶段？这是孩子上幼儿园之后回老家的。3岁。对。回老家是哪儿？东北。那你们现在在哪儿生活？我们现在两个都在北京打工。你们每年回家几次啊？我们每年只能是11或者是过年的时候才能回家，寒暑假的时候孩子也会接过来，就是大概2个多月左右。跟你们亲吗？什么事情一问就说我要跟爷爷商量一下。等于爷爷带着呢。对。为啥这样？大概刚生完孩子，然后我来北京了。当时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生宝宝嘛，没有什么经验，那段时间就情绪比较低落。他也是为了哄我开心，我买台手机，我给我拿了5000块钱让我去存上，然后顺便去溜达一下散散心。我就碰见了一个大姐姐，她就跟我聊，我帮你设计一款头发，免费的，也不用付出什么消费。然后当时姐姐帮我又是喝水又是倒茶陪我聊天，然后给我设计了一款头发，都说这个头发很好看，剪的是一个短头发。然后当时我就从她那儿办张会员卡，5000块钱吧。然后回到家之后，她就跟我吵了一架，当时她也没跟我说这个钱是应该还房贷的。我婆婆那时候生病，然后正好要回老家疗养，她就把孩子带回，说当时说的是2天，但是我没想到回家就是2个多月。那时候孩子多大呀？2岁多一点。哦，等于孩子2岁多，因为你跟先生的一次争吵，孩子被婆婆带回了老家，是这意思吧？对。哦，然后呢？2个多月，我婆婆再来看病的时候，把孩子一块带过来了。当时我就感觉那个孩子就整天黏着我婆婆，当时因为我得找工作呀。早上走的时候见不到孩子，然后晚上回来的时候，孩子基本上就让我婆婆哄睡着了。我想见到孩子就是看一眼，我感觉就很难很难的，我就感觉那个郁闷的情绪一直过不去，然后我就找了一个很忙很忙的工作，就用工作缓解这个压力。那会儿他把5000块钱花在头发上，我感觉挺生气的，因为那会儿我母亲是肺癌嘛，一个月要花销2-3万，再加上有房贷5000多，他偷摸的把钱花了。我那时候当时还房贷压力很大的，我想惩罚他一下，就带回老家了。这一送走就8年。对。没有要求接回来过吗？我好几次都要求过接回来，但是他每次都说，因为当时我婆婆是肺癌嘛，她说孩子现在跟我婆婆比较近，说孩子是那个我婆婆的精神支柱，如果我把孩子接过来，我婆婆那边
就没有精神支柱了，可能病会特别严重。其实我也犹豫好久，真的好想宝宝，就每次晚上的睡觉的时候都会哭醒。但是因为我是一个母亲，我也特别能理解我婆婆，她现在生病了，就忍着，一直忍着。我说反正那个两个月还能回来看一回。后来我婆婆就不回来了，她说在北京这块她待不惯。所以最早的约定是每两个月婆婆会到北京来看病，就会把孩子带回来。对。但是后来婆婆也不来了。对。那个后来是指多久之后？孩子多大了？孩子应该快上幼儿园了吧。再往后呢？2019年嘛，我婆婆就过世了。那就这一话说就是六七年的时间孩子不在身边是吧？对。然后2019年婆婆去世了，我回老家的时候正好办丧事，我就想把宝宝接过来。啊，对呀。一直跟她商量，她说爸身边只有妈跟宝宝这么长时间，那妈刚去世，你现在把宝宝接过爸怎么办？你怎么就不为我们家考虑一下呢？我母亲刚去世，我父亲精神受很大打击，让我孩子在家陪陪老人。我说我父亲也离不开孩子呀，而且我父亲70多岁了，在家里面扛米扛面扛上六楼，而且咱俩困难的时候我父亲还接济咱们。他们给你们带孩子，你们每个月给二老多少钱让他们帮你们带孩子呀？没给过。那你们用二老的钱吗？是。那不就啃老吗？那还有啥说的呢？那有啥委屈的呢？我不同意您说的啃老这件事情，因为那个每次他父亲打钱的时候，我都会给他退回去。我不想那让父母辛辛苦苦的，然后还要担心我怎么着的。我们俩那你们的孩子谁在抚养吗？实际抚养人是谁吗？你们有没有为孩子的实际抚养人出过钱吗？没出过就叫啃老吗？不是，我给钱他不要，所以我会给他买一些东西，吃的、穿的、用的。你那么思念儿子，为什么不把孩子接过来？我回家几次跟我公公发生了几次争吵，是几次他都把我打出来了，你知道吗？没有吧，只是吵架而已。他只是扔东西，只是没打到我身上，那非得要打到我身上才叫把我打出来吗？还要怎么把我打出来呢？那是因为你对孩子学习太苛刻了。每次都叫让孩子学习学习学习的，孩子能不累吗？我感觉小孩子就应该玩啊。小学小孩陪谁玩啊？他陪老人玩。就应该长身体的时候啊，长身体的时候应该跟谁在一起？陪父母。陪谁的父母？陪我们在一起。但我们不条件不允许吗？什么条件不允许？在北京我们条件不允许，而且我现在你在北京都能买房，你条件不允许。现在很多在北京租平房的人把孩子带在身边，你条件不允许，你有啥不允许的？现在是我的行业现在处于一个冷属于一个我现在不是说现在，你要说我行业出现了问题，我没办法把孩子送回去了。您这是从孩子打出生也就1岁多的时候是妈妈带着，您没带过对吧？是为了减轻负担，让自己的母亲把自己的孩子带回了老家接着啃。那时候妈妈还癌症，妈妈去世了，接着啃老爹。70多岁的人扛米扛面上楼，你还好意思说呀？就是因为我父亲那么尽心的照顾孩子，他还这么多理由。不该你照顾吗？那你们俩今天来怎么打算的？咱们说现在的打算吧。我现在除了工作之后，我一直在那个攒钱积蓄啊，我觉得我现在是有能力把宝宝接在身边照顾的。但你现在身体也不允许啊，你现在间质性肺炎，你知道你身体有多虚吗？大夫都说了，你现在属于易感人群，没有说有特效能根治这个病的。而且你现在严重贫血，适合带孩子吗？而且咱俩现在经济压力在这摆着呢，我在业一年多了，咱经济允许吗？你为什么在业一年多？是因为我这行业。您做什么的？园林设计。而且我这行业您换行业呀、啊、您得生活，这一年多您躺平了是吗？我没有躺平啊。那你做了什么吗？我在接一些私活啊。
偶尔接一些私活为家用。他要是要把孩子接回来，我们现在没有条件去把孩子接回来嘛。至于北京房子卖了回老家嘛？我们在北京没有房子，我们当时从河北买了一个小房，买了一个房子。河北哪儿？燕郊。对对，现在房子也卖不上价呀。孩子的户口在哪儿啊？孩子户口现在跟我在一起，在燕郊。对呀、啊，燕郊不也有学校吗？很多外地在北京打工的不都走这条路径吗？那把孩子接到燕郊读书啊？我们孩子现在已经上五年级了，现在往燕郊那边转的话，好像是转不了，暂时还是转不了。反正你就是以各种理由不想把孩子接回身边嘛。这孩子是你的吗？是我的。接呀、啊，你想不想？我也想接，但是真还是好接不了，接不了，现实情况接不了。那未来怎么打算？咱们说说未来吧。现在妻子身体也不好，父亲的年龄一年一年的渐长了，对吧？孩子一天一天的渐大了，这个家庭现在在这个困境当中、困局当中，您作为一家之主，您打算做些什么？您是怎么规划的？妻子是怎么规划的？咱们说这个总好说吧。来，您说说。我是在想，我这行业一直在逐渐复苏中。嗯，我也是在逐渐找机会来重新回到这个行业来，然后进行多贴补家用吧，稳定稳定工作。至少你得给我点时间行吗？您要几年时间？现在目前来说，至少还得需要2到3年时间。好，2到3年，您是怎么打算的？我的孩子现在已经上小学了。他现在已经跟我不是特别亲近了，整天现在跟老家，我觉得他跟我公公养成了好多不好的习惯。所以您怎么打算的呀？要不然咱俩再要一个吧。啊？你的身体允许吗？再要一个？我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不是，那个孩子不是您的孩子了。是我的孩子。我小时候父母就特别忙，然后就把我扔在亲戚家或者是朋友家，然后我就感觉跟父母就不是特别亲近，就是一直到了有了我弟弟，然后我妈就让我照顾我弟弟，这样我感觉就是家的氛围会更亲近一些，就是。所以您的解决方案是要二胎是吗？不要二胎还有其他的解决方案吗？在您心里？要不然就是回老家吧，回老家就是我回老家，他如果想在北京打工的话，那就让他在自己。这个你们在现实生活里谈过吗？谈过。您的意见是？我也不想回老家，我也不想要二胎。要二胎，你身体不允许啊。回老家我做什么？我这行业在老家没有任何用武之地。那你就不能换一个行业吗？换一个稳定的。你现在整天就是跟你的朋友就是这面接个私活，那面接个私活，你是觉得挺挣钱挺轻松的。有收入吗？有收入，但是不固定啊，也许这个月。你就说这一年他在家里面失业期间大概一年挣了多少钱？10000块钱左右吧。你们俩一个月收入多少？在他行业好的时候。行业好的时候一个月应该有个2万多，2万吧。他2万多，您呢？6000-7000左右吧，这样。也就是说两口子在北京12年，小3万块钱，把日子过成这样，然后孩子的钱还不给。其实那会儿主要的是因为我母亲从2011年开始患癌症嘛，一月需要花2-3万块钱，然后再加上房贷5000多，一直到2018年、2019年左右我母亲去世，这些钱就消耗的差不多了。所以按您的说法，就是家里面的主要的钱都给老母亲治病了，是这意思吧？我还有一对，还有一些外债。欠了多少钱？我父亲那边大概有个20多30。为啥？我这边是10来万。为啥？都是给老母亲看病。对。行，听明白了。你想过离开这个男人吗？就是为了孩子。偶尔也会想过。但是那些离异的宝宝，我老觉得孩子应该在，起码应该有爸爸妈妈，这样家庭才是完整的。哦，你们这孩子有爸爸和妈妈吗？自从我们两个认识就一直是他在做主，就是每件事情我必须要顺着他。
所以其实您心里面最苦的是，我一直听这个男人的，十二年下来我什么都没落着，对吧？我生了孩子好像就跟没生一样，是吧？我有孩子又跟我那么不亲，这是您心里最大的苦，对吧？是吧？啊，再加上先生在事业上的一些变故，就让你觉得生活更难了，对吧？那咱们理性的思考，你觉得生二胎和回老家哪个更现实、更务实？您更能做到？不回老家。如果他不回，您会自己回去吗？会。行吧，老师们看看这事儿应该怎么办吧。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不配为人父也不配为人母的两个人，你们两个人为什么要生这个孩子？我真的不理解。孩子是你们的工具吗？你有考虑过孩子的人生吗？我一直在考虑我父母感受。是考虑你的父母的感受？你考虑你的孩子了吗？你考虑你的妻子了吗？而且你是在考虑你的父母吗？你知道带一个孩子需要多大的精力和精神吗？他们需要多累吗？你是在考虑他们吗？你是把麻烦给他们了？还有你这个妈，为母则刚，你怎么当了妈以后这么懦弱呢？一个女人当了母亲之后，没有任何力量能够阻挡一个母亲，你为什么为你的孩子什么都不愿意付出，然后所有的问题全部都是在找借口。我不能回去是因为孩子的奶奶生病，我不能回去是因为孩子的爷爷，我不能怎么怎么样，所有的事情全部都是在找借口。孩子不跟你亲近，我们要想办法呀。孩子接不到身边，我也要想办法呀。已经耽误了这么多年了，那现在接下来我必须要坚定决心，不管发生什么样的问题，我一定要到孩子身边，或者把孩子接过来，用点心下点功夫。要不然的话，咱们就不要把自己的这个委屈抒发出来，没有人会可怜你，也没有人会同情你，因为今天的这一切都是你自己造成的。就这样。谢谢莎娜老师。严老师，我觉得别把孩子接回来了，不是天下所有的父母都爱孩子的，也不是所有的孩子只有跟父母在一起是最好的选择。我觉得爷爷带着孩子挺好的，一定比你俩负责任，比你俩有爱心，比你俩愿意付出。男士，我觉得你很适合孤独终老，孩子也不会孝顺你的，这个女人如果觉醒了也不会陪着你的。孤独终老是有原因的，因为不愿意付出，不愿意承担，自私，只想自己安逸，贪图享受，怕负责，怕压力，工作没有了就宁可在家躺平。我没有躺平啊。一年挣一万块钱你还不躺平啊？你原来一个月挣两万的人啊，等时机呢。您都45了，失了业你以为再去找原来的行业还能挣到那么多钱吗？机会太少了，踏踏实实做人吧，您自己也要老的。所以我的建议也特别简单，孩子暂时就留在老家跟爷爷过。母亲，如果你觉得孩子成长很重要，你离开他，他不同意你陪孩子，你离开他，你是想把孩子接来还是回老家去一起陪他成长，你的自由，就这么简单。谢谢。谢谢严老师。陆琪老师，我想站在一个孩子的角度上来怎么看这个问题。一个孩子，一个男孩，到了15、16岁的时候要上学了，然后要回去跟着爸妈一起去过，因为可能爷爷也老了也带不动他。然后呢，父母跟他说，哎呀，我们很想你啊，我们跟你很亲啊，但是话始终说不到一块儿。作为妈妈的想要和孩子亲近，你刚才说了，说我想把孩子接到身边呀，但孩子还要你吗？其实你很清楚，孩子已经不能要你，他要不了了。为什么？因为在他所有最需要母亲的成长阶段里面，你都缺位了嘛。当然你可以说啊，我不是我自己要缺位的，我是被迫的。父亲也是缺位了嘛，没了嘛。好，20多岁啊，我们接原生家庭的问题最多的一个年龄阶段的时候，孩子会说，说我爸妈从小就不要我。孩子就是这样说的，我爸妈从小就不要我，只有我爷爷奶奶照顾我，我爸妈都不怎么来看我，每年我见我爸妈的时间都没有几天，所以我是一个有爸妈但是跟爸妈没什么关系的人，而且我爸妈还想着再给我生一个弟弟或者妹妹，所以
我从小到大就是被我爸妈给抛弃的，被遗弃的，我从小就没有跟我爸妈在一起，我从小就是被给到别人家的，所以我不知道怎么和人相处，我不知道什么是亲情，我不知道怎么做一个父亲，我也不知道怎么做一个母亲。很神奇的一点，好像这个经历就是女士，就是你自己的经历吧，就是你自己的经历，你让你的孩子又重新经历了一次。生育孩子，养育孩子，孝顺父亲母亲，这是我们为人子女的人伦，这种人伦本身就带着巨大的艰难，不艰难又怎么我们会认为它是一种人伦呢？我们为了让自己在某一个方向上极端的去实现自我的价值，到最后反而去拆散了其他的人伦，我们用一种错误的方式去做一件所谓正确的事情，难道你就是正确的吗？就这样。哎，谢谢陆琪老师。米娜老师，你没有发现你们之所以生活过得这么混乱，就是在于你们都在让错误的人决定此刻的人生，你们的主要要服务于哪个。比如你自己是母亲，决定权应该在你手里，由你来照顾你的孩子，可是你却把决定权交给了不管是婆婆还是公公还是你的丈夫，这就是你的悲剧的结果。你的婆婆可以把孩子强行留下来，可以说孩子是用来冲洗的，孩子是用来干嘛的，管他怎么说，你完全可以采取你法律的武器也好，或者是说作为母亲的那一颗执拗的心去偷去抢去抱，也能把自己的孩子抱来。这男人如果阻止你的话不要，可是你都没有，做母亲来讲就是失职的。另外收起的所谓的大号练废了我想练小号的这颗心，你不配生二胎。不管是你的身体，还是你对老大的缺少耐心，还是你为人母的缺少方法，缺少智慧。把孩子早一点接过来，今天这个事情没什么好再往下讨论的了。谢谢米娜老师，来面对面啊。我知道你委屈，但是为什么老师们会这么说，我们要看这件事情整个的后果。我们不要拿因为我孝，我为母亲做了这一切而把我的生活全部搅乱了，我认为是这个造成的。在能力上，在思维上，你冷静下来想一想，现在最可怜的是谁，你也想一想，最可怜的是那个孩子，对不对？是，是您的孩子，对不对？是我的孩子最可怜。你不用说，你牺牲了你的孩子，完成了你所谓的孝道，我这话说的没错吧？谁没点难？谁不是从难当中过来的？谁不是一步步这样过来的？一个70多岁的老人有那种意志力，一个40郎当岁的人一年只挣1万块钱，在这种窘境之下，你不能送快递吗？你父亲70多岁人可以扛着米上6楼，你45岁你送个快递你不能送吗？忍吧，你是男人你得扛，你还有个70多岁的老爹，你还有12岁的孩子，你不扛谁扛？他扛，他扛得住吗？老爷子还能帮你扛几年？生活越是在这种困境的时候，越要听反面的意见。我这么说你肯定高兴啊，这是一个大孝子啊，把所有的钱都给母亲看病了，不顾自己的亲儿子啊，不顾自己的老婆呀，不顾自己的爹呀，就为了一个母亲，哎呀，这是个大孝子啊。我这么说你爱听吗？我们这么说对这件事儿有帮助吗？过去就过去了，未来怎么办？其实我们今天之所以用一些相对激烈的语言来描述这件事情，就是为了把你内心的那点坚强，那点对生活的希望重新点燃起来。我不知道有没有燃到，希望可以燃到你。您其实也是一样的，其实没有什么好委屈的。当老公公在火车站就要把自己的孩子强留下来的时候，你可以抱着他就走嘛，对吧？你错失了太多可以自己掌握命运的机会嘛。老师们刚才开出了很多药方，你们琢磨琢磨。时间留给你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们一起接，把孩子跟老师接回来，在北京舒服。到最后其实还是没有达成共识，对吧？冷静一下想想吧，
谢谢两位的分享，加油吧，不要向生活低头。谢谢两位，请回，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吧，预测一下结果会出来吗？出来我觉得还是都会出来的，但是就看女士接下来怎么做决定了。我觉得女不出男出吧，她既然决定回老家了，我希望她今天能兑现她在舞台上说的话，你就回去好了，让你老公爱咋地咋地。不屈老师，生活失控的人是永远正确，他们永远可以逻辑自洽，这两个人肯定会出来，而且两个人还认为他们是相互依存、相互支撑、相互恩爱，肯定双出嘛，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来吧，我们看看他们作何选择，请开门。葵花味康灵提醒您，精彩节目稍后继续。葵花味康灵提醒您，精彩节目马上回来。来吧，我们看看他们作何选择，请开门。跟我一起回去吧，我要回家，我也跟你一块回去。来吧，一起见证属于他们夫妻的时光，各位请见证。我会好好的，我会努力工作，为了孩子，为了你，为了我的父亲。我也会好好的。请亮灯啊！你们得学点乐观、开朗和智慧，不要再陷在过去的这个当中。人生路很长嘛，其实仔细想想，孩子12岁，那未来还有很长的路，有些东西是可以修补的。关键是你们得冷静下来，面对生活，真的别躺平了。40多岁没有资格躺平了，咱能躺平吗？您琢磨琢磨。谢谢两位，请回吧。精彩节目稍后继续，精彩节目马上开始。再次的感谢四位老师跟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本节目由葵花药业独家冠名播出，修护胃黏膜认准葵花胃康灵。再一次的谢谢葵花药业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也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融美好，更未来，天津卫视。